其实我以前的想法是不想要让小朋友太早的去学习或是接触到像这种 iPad 啦或是手机啊。但是呢，时代真的是改变了，小朋友他们就是比较粗鲁一点，一不小心啊就把我的 iPad 给回到地上去了。哦，坏掉吗？哎呦，幸好这个网络都超级无敌高。Hello， 大家好，我是豆豆妈咪。豆豆呢，今年要上3年级喽。那因为啊，疫情的关系呢，改变了现在孩子们的学习模式。豆豆呢，现在使用到一些3C 产品，像是手机啦、平板啦，还有电脑的这个机会是越来越多了。那今天豆豆妈呢，想要来跟大家开箱介绍3款这个小朋友呢，在使用平板学习的时候必备的数位学习工具。首先呢是这个噔噔 Rocket Combo 3 iPad 键盘保护壳，这个呢是专为儿童学习设计的全方位保护键盘壳哦。我觉得这个呢真的是超级重要的。我相信应该很多妈妈们都有同感，因为有时候小朋友他们就是比较粗鲁一点，一不小心啊就把我的 iPad 给回到地上去了。所以我们真的很需要有一个可以保护我们 iPad 的保护壳。这一款 iPad 保护壳呢，它不管呢是在正面、背面，或者是呢各个边角都有做到完整厚实的这个保护，而且呢更厉害的是，它呢是经过无数次的测试哦，可以承受高达1.2公尺的跌落。好啦，不过你也不要为了测试它就真的把它拿来摔，好不好？只是说呢，有时候我们就是小朋友呢，可能把它放到边角的时候，不小心掉到地上去。坏掉吗？哎呦，幸好这个网络都超级无敌高。但是呢，还是要请我们的小朋友好好的爱惜物品哦。这个呢，我觉得特别适合啊，就是小朋友在上线上课啦，或是远距上课的时候啊，他们需要一个能够稳固支撑的 iPad 的保护套。这个保护套呢，可以调节20到40度的角度，所以呢，不管是小朋友在上线上课啦，或者是呢他们在画画，或者是呢他这样做阅读，好，这样子呢角度就刚刚好。重点是呢，它的外壳除了防摔之外啊，搭配的键盘呢还有防泼水。你们知道的，小朋友呢在用这种3C 用品的时候啊，常常就是边吃东西，然后边用这个电脑，更或者呢他可能旁边放有水啊、有饮料，然后不小心呢翻倒了之后，天哪，常常会造成我们3C 用品或是 iPad 的悲剧。所以呢，我觉得有这个 iPad 的保护壳，再加上呢键盘呢可以好清洁、防泼水，这一点真的是超级无敌重要的啦。它有5种快速的使用情境，像是绘图模式，先将我们的保护套打开，然后呢将这个支架给拉开，我们将它完全的向后伸展，像这样子，你就可以获得一个完美的书写啦，或者是画画的角度。打字模式，透过呢我们调整这个支架，然后呢找到适合的角度，这样子支撑我们的画面，然后来输入啦、打字啦，或者是呢来做笔记。检视模式，我们可以将我们这个键盘啊完全的向后折叠，这样子呢我们小朋友在上线上课啦，或者是呢在看卡通的时候啊，这个角度就非常的完美。阅读模式，再来呢就是我们在看一些电子书的时候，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键盘呢完全的向后折叠，有没有？将它呢完全的这样的向后折叠，然后你就会变得像一本书一样。那我们这样子拿着翻面啦、看书啦、看电子书啦，就是一个非常完美的阅读模式。最后呢就是拍照模式啦。那我们呢只要把这个键盘向后折叠，然后记得要露出你的镜头。你看哦，像这样子有没有？然后呢就可以拍照，有没有？这个模式呢也是非常实用的哦。那它是由 iPad 直接供电，所以呢不需要额外的充电，并且呢拥有3年的保固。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刚刚有使用到了这个噔噔 iPad 数位笔。那这个呢，也是专为儿童设计的数位笔，它可以直接的收纳在我们刚刚的这个 iPad 的保护壳上面，像这样子把它放下去之后，这样子收纳起来，就也不怕这个笔不见。那像哥哥啊，他们在学国字的时候，就是笔顺很重要嘛，他也可以利用这支笔直接在上面练习，还有书写。另外呢，我自己也有下载一些让小朋友可以画画啦、绘图的一些 App。他们2兄弟啊，就常常很安静的在角落，然后2个就拿了这支笔，然后在那边画画啦，或是在那边写字。哦，终于可以享受安静的时光，有没有？那大家可以看到呢，这支数位笔啊，它的笔身的设计是这种扁平的设计，有没有？这有一个好处就是呢，可以预防小朋友啊，他们可能随手一放，然后那个笔就滚到地上去了。扁平的就比较不容易滚落。再来就是它经过设计和测试，一样呢是可以承受1.2公尺的跌落哦。但是还是要提醒小朋友，不能因为这样子就随便把笔丢到地上 ，OK？ 这支笔呢，如果说你把它平放在桌上，
30分钟呢就会自动的进入省电模式，再也不用怕说，小朋友用完之后，然后就丢着忘记充电，下次要用的时候就没有电的窘境了。那充电的方式呢，就只要打开它前面这个盖子，有没有？这边做连接电源，那你就可以充电了。一次50分钟呢，就会充饱电。那如果说呢，有时候你急着要用，快速的充2分钟，其实它就可以持续的使用半个小时。那我觉得呢，它这个充电的设计还蛮贴心的。你看它这个盖子是直接连接在这个笔上面的，有没有？你这样子就不怕这个盖子不见了，因为它盖子就直接粘在笔上。最后一个呢是豆豆妈自己私心推荐的，你们也知道呢，我的工作比较特别，就是有时候呢，我需要随时随地的回客户啦，或是回公司讯息，甚至呢，有时候比较急的粉丝的一些讯息啊，我必须要回大量的文字。那我自己个人呢，不是很喜欢就是用手机啦，或是用 iPad， 我还是比较习惯就是用键盘，然后2只手打字比较快啊。这时候呢，如果我外出门啦，我就会带着这个 Logitech Kiss to Go 的轻巧蓝牙键盘。这一款蓝牙键盘呢，可以用在像是我的 iPhone 手机、我的 iPad， 甚至呢是在Apple TV 上面都是可以使用的。我觉得它有3大特色。第一呢，我想大家应该都看得出来，就是呢它非常的轻薄短小，而且非常的好携带，一只手就可以这样子拿起来了。它键盘的厚度啊只有0.6公分，而且呢它的重量非常的轻，只有180克而已耶。再来第2点就是呢，它非常的好清洁。其实呢，我们平常啊，不管是在用平板啦、用手机等3C 用品，最怕的就是饮料突然打翻，或者是呢，其实我们普通的键盘里面都有这个缝，有没有？那这个缝里面就会卡一些小碎屑，那水也容易呢就从里面流进去。但是呢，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键盘，它是安全密封设计，完全没有细缝，所以呢可以保护键盘不会因为溅洒或者是呢卡到一些小碎屑造成损害。那它的清洁呢也非常的简单，我们只要用干净的布沾水，在上面直接擦拭就可以了。如果有一点脏或是你要消毒的话呢，喷一点酒精在抹布上面，然后呢再将它做清洁。第3呢就是它是静音键盘，像我这样子打字，有没有很安静，几乎都听不到什么声音？所以就算呢我在外面，像是图书馆啦，或是咖啡厅，我把键盘拿出来这样子打字，也比较不会吵到旁边的人。然后呢，它这个键盘上面啊有一整排的快捷键，可以完成像是调整音量等工作，而且呢它超级省电的哦，一次充电呢可以持续使用3个月。其实我以前的想法是不想要让小朋友太早的去学习或是接触到像这种 iPad 啦或是手机啊，除了是因为这些3C 用品都很贵，那很怕他们一不小心不会使用把他们用坏之外，再来就是我会担心就是他们的眼睛视力可能会受到影响。但是呢，因为现在小朋友他们的学习环境时代真的是改变了，你没有办法让小朋友就是完全的不接触这种3C 用品。像前一阵子疫情啊，那小朋友没有办法，被迫要在家里面上线上课，你就没有办法说不让他们用电脑或是用平板来上线上课。那与其这样子呢，我觉得倒不如我们家长可以帮小朋友找一些可以帮助他们便利线上学习的一些工具。另外呢，也可以好好的保护我们的 iPad， 真的是一举数得啊！好，以上呢就是今天豆豆妈来跟大家分享哦，可以帮助我们孩子在数位学习上面更加便利的一些数位学习的小工具哦。那如果呢你喜欢我今天的影片，记得帮我按赞加分享，并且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我们下次见喽，拜拜。